可以下啦。我们是从这边啊，东下去到这里，哦，比较远一点。不过我们可以绕一圈啊，从这边再走回来。我们停在这边嘛，应该还好啦，小小一段而已啦。对啊，夏日车就很多。好，走吧。荷花是不是？哦，旁边还有点茶啊。那椅子是怎样？给你坐的吗？这个椅子啊？哦，没有啦，荒废的。应该是往西啊，湖穴是不是在西啊？对啊。哎，它那个莲花蛮漂亮的，荷花，我拍一张好不好？你看那个啊，很多蚊子哦，蛮大的。很多蚊子哦。很漂亮。啊？蚊子蛮多的，超级多，到处都是。嗯，马塞里哦。有点不太像路的路，哎呀，就这样走。感觉上好像走错路的感觉，还是其实我们是走错路？应该不会吧。滑滑的。哦。等一下。要右转。这边哎。一分钟，七十公尺，哎，这样就到啦。啊，其实公庙是从那边下来的啊。啊，我们等一下往那边上去啊。哦，好。对啊。好，那下去啊。哦，对了，这里。这里，走。这条路比较不好走，我们刚才走来路不是很好走。对啊，那这个土地公庙那个比较好走。对啊，没关系，我们等一下从那边回去。你到了吗？好像到了。哦，真的呢。真的呢。这个平台啦。对啊。哦。这样的。啊。天气，我们是太晚来了，不是天气不好了。天气也不好啊。湖穴吊桥，现载三人。好，我们两个人而已啦。湖穴啊，那就湖穴啊。那就湖穴啊，还蛮特别的。会晃哦，会晃哦，会晃哦。啊，真的很多湖穴。对，就这样，其实就这样，好像就这样，主要是看下面。你要去哪？看一下啊。这边走吗？我不知道哎。好像也没什么。我觉得应该有路啦，但是不知道通去哪里。这样走也是蛮晃的，
哦，回程比较好走哈、哦，回程走这种路。哦，这里这里这里，到了到了到了，哦，这边才是土地公庙了，这边下去比较好走。这是哪里啊？上面啊，上面啊。其实天气还蛮好的啊。可能是有这么累，是不是？记得前面有一个。天空步道，哦，这边就是茶推广中心呐、啊。原来如此，真的哦。骑到这里应该 OK 啦，哦哦，它是这边之后就不能进去了，可以停这边了，所以我们刚才应该可以停到这边来。可以啊，好啊，好，这里有个位置可以坐着。对，我们刚才从那个谷下去了。对啊，对啊，坐一下。哦，喘一下，喘一下，我喝个水。车就到了，摩托车就到了。好 ，OK， 这样走多久？啊，才走1.5公里啊，才走1.5公里，那还算蛮轻松的。到了。